哦，翻开来就有异音了，先关机。OK，代表风扇已经有卡卡的状态，哦，摩擦的震动的声音。OK，这个要先整理过后，才知道能不能修复这个问题。大部分客户端是说昨天刚发生的啦，所以说如果比较及时的送件整理，一般都是会可以正常的再继续使用，不需要换掉。一般如果你刚发生，那赶快做整理，一般都会是正常，可以继续使用的。OK，好，我先记录到这里。